天接着把这个渔网收拾好。昨天已经解开了，今天呢就把它拼接一下。等一下潮水退下去的时候，准备涨潮的那段时间就把它放。现在潮水正在慢慢往下退，一会呢等它完全退干以后，去对面那边找点材料。现在先把渔网收拾好再说，走吧，开工。差点忘了去看一下螃蟹陷阱先。这海水不知道有没有浮上来，昨晚上涨潮还是挺高的，这水都到这里了。哦，差点就淹上来了。哇，来了！我的天哪，有货！我还以为没有嘞。哎，还不小嘞。放你出去了，你怕什么？别害怕，淡定，再接再厉吧。淹死了！我天哪，4个。又挂2个。3个，挂了7个。这里也有一个。4个陷阱，这里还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，还有8个螃蟹，也是一个不小的收获了。平均的话，就1个陷阱2个螃蟹，也是一个不错的成绩了。买点沙子，要不然的话他们会打架的。这沙子有点盐，放点淡水下去，那就是海水了。他们应该就是在刷牙吧？吃那么多那个臭的那个青口柚。又来一根，太疯狂了。还是有点破损的。我去，太狠了吧！还有螃蟹，被干掉了。我的天哪！这要报神装了！我的天哪！到底接了多少东西？哎呦，还是有点烂的。
这个地笼还行，没有怎么坏，就是磨损了有一些，不过这些不碍事。这里的话还可以，一点点磨损没问题了。另外一边不知道坏不坏，那个坏了，这里扯了很大一个口，要补。这地方只有那么一点点，但是这一点也有可能会跑鱼的，缝起来会安全一些。我去，还有个钉，不错，收了。哎呀！那个白色的是袋子还是箱子？塑料的。哇，这个可以耶，咦，还挺厚的。收了。这原木，哎，这个可以啊。干旱又平静啊，啥东西也没有。
去。赶海这东西不需要什么技巧的，只要把腰弯低一点，眼神放大一点，基本上都可以搞到货。如果你不挑食的情况下的话，什么都可以吃。但是唯一一点就是它不可能自动跳到你的那个锅里面，然后告诉你老铁可以点火了，这是绝对不会的。多找几遍，你就会知道哪里有东西吃了。而我们出来赶海的，没别的，就是第一时间先问他，宝贝藏好了没有？我来了。大的就挑来吃了，小的就留着让它继续长大，然后下次过来它也长大了。像这些灵丸不灵的话，跑到里面生长，咱们也别跟它客气了。什么地方不好长，非要长到那么多藤壶的里面，你说它就是该吃。唉，太干净了。但是毕竟来都来了，总不能空手回去嘛。毕竟贼不走空嘛，抬根木头回去也不至于那么丢人。可以吃了。今晚简单吃点海鲜清汤锅底，不放辣椒了。这些青菜吸了一点点海鲜那个鲜味，特别好吃。敬大家一个大杯好，谢谢。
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敬大家一锅海鲜蔬菜汤，谢谢。